全国的歌友大家好，我是桃园龙潭邱英雄，今天很高兴在这五洲网拍站严选歌最赞的平台上与各位好友见面。犹记得上次与各位好友见面是在18年的年底，当时承蒙各好友的热情支持与爱护，首度推出51语网拍歌全部安然交到全省各地好友的手上，亦承蒙全省各好友的器重。据小弟所知，已有6位歌友陆续发挥，未回报者更不计其数，可见本社长期优质的记录血脉近亲作育延续已得到最大的回馈，这也是小弟最为期待的一件事。每年能有一支冠军歌的产生，是小弟自我的期许以及自我的价值肯定。这多年来，社内的瑞克库尔诗歌系确实让我的祥基一路攀升，加上已做出3语冠军的阿波罗这语超级总歌，超级的遗传基因以及稳定性极佳绝版的庞德林银吸血系，三大主力的融合度，超强的发挥战力已无需赘言。今年北海夏季再次有幸地在这严苛的赛事拿下桃园联合五冠顽翔全会蝉60语综合入赏21位，及新竹新苗全会蝉30语综合入赏18位。今天很荣幸再次地在这值得庆贺的国庆大典及五洲杂志社创刊22周年庆的特别欢欣的日子，特别隆重推出73语网拍歌，这是我歌社多年来鏖战南北海入赏无数的记录血脉一生，再次与全省各好友一同分享。小弟感谢您的热衷参与，谢谢。